红面鸭鸭望过年，您去看了吗？这花莲这两天哦，下雨滴滴答答的，鲤鱼潭的红面鸭全身也湿透透。不过还是有好多的游客不怕风雨，就是要专程来跟红面鸭鸭来拍照。而且一拍完照呢，附近还有活跳虾、烤鱿鱼，可以饱足一餐之外啊，其实距离红鸭鸭不到十分钟的路程，也可以动手来 DIY 做披萨。花莲下起雨来，红鸭湿哒哒，山头雾茫茫一片，远看红鸭就像头顶冒着烟。不过风雨无阻的游客说什么带把伞，还是要帮红鸭拍张照。就算要躲雨，走几步路就有海产店任你选，活跳虾料理是首选，烤鱿鱼也很美味，但要吃也要玩，可以来这里。拿起面团揉一揉，捏一捏，捏出一个小圆脸，加些面粉，再用面杆擀出又圆又扁的大圆脸。在幽默的导览员带领下，游客边笑边做，很快的披萨底层完成了。洋葱、玉米、青椒、火腿，喜欢吃什么就加什么，最后撒上 cheese 后送进土窑，只要三分钟。这版好喽，就连土窑也超吸睛，不仅利用花莲在地的黄土，也是在地人发挥创意共同合作搭起的，近看就像一只大瓢虫，甚至游客太多，一个土窑不够用，赶紧再盖一只小瓢虫。希望做 DIY 亲子同乐，最主要就是这样子，然后也希望带动这边的产业，尤其小朋友的话，我们会稍微跟他玩类似捏面人这样子。自己亲手做，吃得安心也玩得开心，距离红鸭步行不到十分钟，从春假开始就成了人气旺的好去处。也因为红鸭红翻天，花莲观光进账不少。县府统计，除夕到初五，花莲台铁达到29万人次，总营收862万元。春节六天来访游客更超过40万人次，数字通通创下新高，成了民众朝圣景点，带来人潮商机。红面鸭成了花莲人心中的发财鸭。记者黄宗翰、阿布斯 SNG 小组花莲采。